小火车载着小朋友们穿过象征流民船隧道的山洞绕行一圈，大家都很开心。不只有全市室内型儿童乐园才有的小火车，更有互动式的球池，小朋友可以拿着球丢着投影在墙上的画面打怪救人，充当小英雄，让带着自己孩子香香来开箱安乐室内儿童乐园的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总召陈仪也很肯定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努力在全市七个区打造室内儿童乐园的用心。今天很开心跟香香来到安乐室内儿童乐园来开箱，那感谢小爱爸爸在一区的室内儿童乐园打造这么好。那我们的安乐室内儿童乐园的特色就是崇德路的小火车跟我们行人舞吊桥，那非常感谢社团法人台北市幼童协会的同仁呢在一旁指挥着，因为毕竟这边有车道是别区是没有的，所以会比较滑一点。各位爸爸妈妈带小朋友来的时候，尽量穿防滑的袜子。以及我身后呢，这个互动丢球的这个电视墙呢，也是别区没有的。我跟香香在这边度过的很好的一个下午。希望儿童节的期间，各位爸爸妈妈可以带家中的小朋友一起来同乐。祝大家儿童节快乐！位在安乐区妇幼馆七楼全市第五座的安乐室内儿童乐园，原本预定4月3号正式启用，却突然遇上大地震，市政府各单位全力因应救灾及盘点灾害等事情，临时取消开幕典礼。但是因为已经有民众预约，在确认场馆没有受到地震影响、安全无虞的情况下，改为试营运。主管单位基隆市政府社会处也呼吁民众可以利用儿童节及清明节4天连假，不用担心风吹雨打日晒，多多到全市这5座室内儿童乐园游玩，享受亲子时光。我们目前有5个室内儿童乐园在连假期间，礼拜四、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都会开放营运。那么截至目前下午1点50分哦，我们的5个场馆全部都是正常营运的，所以也欢迎所有的朋友呢，可以利用这个假期哦，一起来室内儿童乐园玩耍。不过因为可能有地震余震的再发生，因此社会处也提醒民众随时注意预约平台和各场馆等针对突发性事故所发布的相关讯息，希望让大小朋友们都能够玩得平安又快乐。如果遇到突发的状况，例如这一次的地震这样的话，如果我们有需要决定要休馆暂停营运的话，那么呢请民众要上我们的预约平台，会有最新的消息公布在上面。同时呢，我们也会联系已经预约的民众来告诉你们我们暂停营运的消息。那此外呢，也要请大家呢可以有疑问的时候主动的打电话到这个我们的营运单位来询问我们开馆的情形。那以上欢迎大家还是一样的在这个假期能够平平安安的来到室内儿童乐园游玩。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